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奶谷物，现在正在玩第五人格。哎，我发现到那个变态那个面袋翻在我附近。OK， 他走掉了。我很好奇啊，为什么每次玩第五人格哦，他都会自动退出哎？别人玩好像都没有这样子的那种情况，只有我玩才有这样子的情况。是因为，然后我朋友讲是因为空间不足，可是我不觉得哦。嗯，如果有人想要去加我那个第五人格的话哦，我的名字叫做奶谷物，你应该一 search 就 search 知道我的名字好啦，应该啊。这人生选那个。快走快走，怎么他走这样慢的智障？OK， 他恢复正常了。找到箱子啊，希望可以找到对付那个变态的武器啊。欸，你看变态那边呢，你看后面。哎，所以你找到什么？不要！变态在那边跟别人玩抖 M 跟抖 S 的游戏，所以我们不要打扰他们啦。嗯，他们正在过他们的二人甜蜜时光，所以我们最好不要去打扰他们啦。现在去找那个机器，旋转跳跃，闭着眼，机器在哪里？我并不知道。我要的是破解密码，我真的不懂。哎，找到了！这首歌有神助攻。你看那个变态还在继续跟人家玩抖 M 跟抖 S， DNA 一下，我绝对不可以告诉你，他们。正在处于很欢乐的时光。哎，你看，他们还把他绑在那个椅子上面，可见这个人真的是有抖 S 的兴趣。如果你们不懂什么抖 S 的话嘞，尽量不要懂，还有什么意思？因为你们还小，没有，觉得好自己还是很大这样。我希望那个变态的人不要找我来玩抖 S 之类的游戏啊，因为我不是抖 M， 我很正常。中奖吗呢？诶，他们是三个人一起玩。没有，我没讲什么，我什么都没讲。快点快点，老汉要找我了。因为我太美了，他要找我，他要欺负我这个弱小女子。我很害羞的。你看他们三个人一起玩。你看，你找这个园丁啊一起玩。诶，我发现他们目标是园丁诶。诶，干，他们目标都是园丁的话。欸，那我很惨。不要啊，我懂你。欸，我知道真相了。真相就是 ，OK， 他生前不，那个变态哦，他喜欢人家玩那种 cosplay 的游戏，就那种角色扮演的游戏哦。然后过后哦，他喜欢人家扮演那种园丁的角色，所以他就把我们抓在这边，想要跟我们一起玩那种游戏。你看，人家飞高高，哟，早知道就不要选园丁啊。他只专专对人家，哎，因为他对 Miss 也是这样子。然后目前剩下我没有被他打到罢了。我希望他不要找我啦，嗯，我很弱小，不要欺负我这个弱小女子，人家会害羞羞。然后我觉得他应该看到我，因为我看到他了。你要是敢砸我，本宫不会饶了你，你个畜生！一干他来了。不会吧，被我讲中，果然他喜欢抖 S， 然后他还喜欢要扮演园丁的角色，天哪，变态！讲到我自己好像不变态一样，可以叫他救我吗？我好像躲过他，好像。
应该没有，还没有，还没有。还不要我治疗他。那个变态现在在哪里？不要找我！我现在只想要跟我的那个，我现在只想要找那个破解密码的机器，剩下两个罢了，快点！哦，干！不要这样子，剩下两个罢了，快点！心累耶，还好玩这场游戏哦，我没有中场退出掉啊。如果他跟我中场退出掉的话，我就疯掉。地图，我在犹豫要不要选地图诶，地图用什么？所以这个是调查别人的踪影啊。OK， 你看我一讲退出就退出啊，唉。然后退出啊！对，该死，这可恶！哦，干那个律师，他被那个变态人玩 ，shit！ 我要救他，我救他，救他后我自己就自身难保。救他了！反正我自己一个人是死路一条。看我哟，哈，牺牲这样大，有白牺牲了嘞，他死掉了。就这样耶，恨你变态！我不要跟你一起玩，鸟，剩下一个罢了。你厉害，你厉害，你厉害。